我们一起做梦，一起打拼。我们不仅是恋人，更是最好的朋友。想给你一个最好的我，一个最稳妥的未来。我会用我的余生证明，我是最棒的。我李思雨盘问来绝不会差。就算你输的什么都不剩了，我也愿意陪着你。生意呢，有赚就有亏；感情呢，有得就有失。做人有高潮就有低谷，一切都是再正常不过的事儿。加油，加油！这座城市真的挺魔幻的。